闺蜜没骗你，这次是真的双开门冰箱。阿勒泰冰雪大秀上的男模，凭借一张建模脸就杀出重围，宽肩摘腰双开门，看出行走的画报。一看秀场，赛博朋克的背景居然还放了一个真冰箱。好，虚假的秀场双开门冰箱，男模真实的秀场双开门冰箱，Como心想冰箱。我说设计这场秀的人完全就是天才来的，一整个科技和审美的优雅双赢。了解了一下才知道，原来大秀上这个山脉造型、泰国银质感的科技装置是吴彦祖亲自参与设计的。会用那个三角形是代表蒙布朗的山我们的材料就会用泰国银 titanium， 那会有一种科幻的感觉，就很适合 Como 的一些产品。在使用全屋智能时，灵光乍现。Hi Como， 我要准备做饭了。一个聪明的厨房会在你想做饭的时候，主动帮你把所有的东西准备好，巧妙的将 Como 形象剖析融入装置，看着帅哥美女一个个走出，谁看了不说这不就是我理想的家吗 ？Oh my god， 果然吴彦祖的含金量还在上升，不仅知道我想看什么双开门冰箱，更懂理想家居的样子，能完美嵌进橱柜。还有这个如湖面粼粼波光的泰国银 ，Como 你小子不要太会设计，别管了，我不会放弃审美积累的，就这么拍到厌倦。